慢慢归许愿，应该安坐共安坐下海关。内容是从台湾闽南语常用词词典引用，示意发愿许愿。例：一起纳做整海关，共因老母伯伯哪会好，伊就要请一班歌仔戏来写信。他到妈祖庙去许愿，说他妈妈的病如果能够好起来，他就要请一团歌仔戏表演，以酬谢神明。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，也不要忘了转发给您的朋友圈。谢谢，请点击下面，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